所以好，刚说谁是光头？谁是光头？你这里没有头发了。我这里没有头发，还有哪里没有头发？臭爸爸，臭爸爸。我不是你的臭爸爸。朱伟豪，那你是光头吗？你是光头吗？你不是光头，你不是光头。大鼻头，大鼻头是什么呢？小声一点。你好，你好，那我是光头吗？我是光头。我要你拉我，拉我鼻子。好了，小声一点。好了好了。